大家，我是 Kristin。 今天这视频呢，本身是想给大家录一个 Cosmetic 这个粉底的实测，但是呢我看了一下我这个星期的安排，就真的没有办法有一个完整的时间去拍一个那种比较完整的视频去做这个实测。但我想呢，反正我每天都要化妆嘛，要不我就以这种日常 vlog 的形式去做这个粉底实测。现在是我周一的早上，我等会其实要去上课，但是呢我现在刚好要化妆，我就趁机做一下这个粉底实测好了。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粉底本身， It Cosmetic 这个粉底液是长这样子的，然后我买的色号是 Fair， 它好像色号不是很多，一共就是两三个色号的样子，然后我买的是最白的。粉底液挤出来是这样子，就是基本上没有流动性的一个质地。那我今天呢就是也会去上脸去做一个实测，然后会跟踪一下我今天的报道，就是给你们看一下它后续的效果这样子。那我现在呢先上半边脸，然后我这半边脸呢先用海绵蛋上妆。我对你们看一下我脸上最近的情况啊，就是脸上最近的皮肤其实还可以，我觉得就是基本上没有什么很凸出来的痘痘。我现在先用海绵蛋上右半边脸。粉底液我其实种草很久了，然后我的肤质是混合偏油嘛，然后比较爱长痘，还是有蛮多瑕疵的皮肤上。然后这个粉底液呢，它的遮瑕度好像很好，因为我还一直挺想试试的。好了，我现在右半边脸已经上好粉底了，镜子里看的话我觉得它遮瑕度还是不错的，像我这边的一些这种比较不是特别明显的痘印呢，基本上能够遮个七七八八了。像这一块是一个挺长时间的颜色比较深的痘印，还有这个是新长的一个，就是创口还没有愈合的一个痘印，就这两个可能遮的不是很好，但是我觉得遮瑕力应该有个七八成吧，差不多这样子。那像左半边脸呢，我就换用刷子来上妆。那我今天用到的是 Hourglass 这支粉底刷，我最近很喜欢用这支刷子，而且这支刷子啊，我不知道是因为它刷毛不是特别密的原因还是怎么样，就是它不怎么要洗啊。其实我这个刷子已经用了四五次了吧，都没有洗它，但是它推粉底的效果还是挺好的。这边呢是用刷子上妆的，然后这边是用海绵蛋，我觉得两边没有差很多呀。如果说一定要区别的话，我觉得用海绵蛋上妆的就是看上去更加的有光泽度一点，更加水润一点，就出来的妆效呢是那种就是比较有光泽度一点的妆效，我觉得不算是 matte 吧，就看我眼睛还有脸颊这一块光泽度还挺高的其实。然后我刚刚这个上面的量挤了是两磅的样子，我现在全脸的画完还没有用完，所以它用量还蛮深的。那我现在在瑕疵比较明显的地方再去做一个叠加，我觉得它遮黑眼袋能力比较一般，有可能是因为我最近黑眼圈太重了吧。 OK， 它刚上脸的妆效呢差不多就是这样子的。我现在先去化妆啦，化完妆再跟你们说。我现在化好妆要去上课啦，然后现在在地库里面，可能这个灯光不太看得出来，我觉得妆效还挺好看的。我用那个2CM 的散粉稍微的很薄的定了一层妆。那今天我会做一个跟踪的 vlog 给你们看一下，就是粉底它一整天的表现吧。因为周一早上上课比较早，所以其实每天周一早上都跟打仗一样。早晨的学校看着还挺舒服的。我现在已经下课啦，然后现在准备回家吃个饭，然后再休息一下，因为下面的课是晚上的课。那我等会儿给你们汇报一下粉底现在在脸上的情况，现在光太强了，根本看不出来。哇，这个光拍人真的是怎么拍都好看。Hello， 大家，给你们汇报一下我脸上的粉底情况。我现在差不多带妆有六个小时，早上化妆到现在，我觉得整体其实还 OK 啦。那问题这一块的话，我发现有两个小问题。第一个就是它的遮瑕度有一点掉，就是跟早上刚上妆的时候相比，就是这个下巴这边，然后还有脸颊这一块有一些比较明显的一些痘印啊，就是有一点显现出来了，就是
遮瑕度有一点点降低吧。还有一个就是鼻子两翼稍微有一点点浮粉，就是鼻子这边稍微有一点浮粉。除了这两个小问题的话，其他我觉得基本都 OK 了。然后我觉得这个粉底液控油能力特别好，因为我是混合偏油嘛，基本上半天下来的话，就是粉底液基本上都会有一点出油的情况。但是今天你们看我脸上就一点点油光都没有，这个是高光啊，不是油光，就是尤其看我这边是一点点油光都没有，甚至反而我觉得我脸上好像有一点干，因为鼻子这边有点浮粉嘛，就是因为有点干所以它就会有点浮粉。但是也有可能是因为最近天气的问题，因为最近就天气很热很干，然后我感觉我自己皮肤其实也挺干的，所以的话我觉得没有让我的皮肤变得更干了，但是我觉得它的控油能力还挺强的。大家我回家啦，今天晚上本来准备去看电影的，但是我们到那边的时候已经10点多点了，人家就下班了，然后我们又没有提前在网上订，所以就没有看成。本来想看那个寂静之地的，好像还不错是吧，然后又是午夜场，想着晚上看氛围还挺好的，没有看成就回家啦。今天跟你们讲一下粉底液的情况，今天晚上11点多了，然后距离我早上上妆已经反正十几个小时了。给你们看一下粉底液的情况，有一点就是它的遮瑕度有蛮大降低的，但就是可能上半天的时候你会感觉遮瑕度有点降低，但到之后晚上的话就基本上没有什么变化。就像我下巴这个痘，当然我也有摸了两下，然后像我脸庞这一块的有一些这种比较明显的痘印，就是比刚开始上妆的时候要看得更明显一些。然后还有一个小问题的话就是浮粉这一块，我鼻子两翼边加这边是会有一些浮粉的情况，除此之外的话我觉得还可以。我觉得它的控油能力非常强，就是脸上完全没有斑驳呀或者说有花掉啊什么的情况。我是属于混合偏油的，其实平常用粉底液都会有点出油，但是今天真的我现在十几个小时了，我感觉我脸上一点都没有出油，你们看我脸上我觉得都没有什么油光，而且我都没有补过妆哦。所以我觉得 eCosmetic 这个 CC 霜应该蛮适合油皮的，就是油皮应该蛮喜欢的，真的控油能力超强。我感觉现在它的粉底液就是整个还是 lock 在我的脸上，完全没有说乱跑呀乱动啊，因为一出油的话就容易斑驳，然后粉底液容易乱跑嘛，就是这种情况是完全没有了。那因为它控油能力很强，所以相应的我觉得稍微有一点点干，就是我一天下来的话我现在感觉整个脸颊这一块的话是有一点点干的。干皮的话这款就不要轻易尝试了，我觉得应该会很容易很干。Hello 大家早，我现在要去剪头发。其实我这个头发我想剪很久，就太长了太难受了，我已经好几年没有这么长的头发了。然后呢我现在要去剪一下，我今天还是用的昨天那个 eCosmetic 那个 CC 霜，然后昨天我不是说它有点干嘛，然后今天呢我就换了一个就是比较保湿一点的隔离，然后看一下它今天表现怎么样，会不会还是那么干。我刚发现了火鸡面有粉色包装的，这个是什么味道？要不要买来试试看？不要。头发剪好啦，现在这个长度看着好舒服啊。然后店里面的小姐姐帮我用卷发棒卷了一下，我觉得它卷的稍微有点太卷了，有一点点不太喜欢。我觉得没有这么卷一点的话，应该更好看一点。但是这个长度我很喜欢，好舒服啊。我现在要去买咖啡喝啦。我最近很爱喝的就是这家 E1 Lab Coffee， 是一家韩国的店，特别好喝。Hi, can I get a green tea latte and a strawberry fruit takeaway?他们家的面包也很好吃。面包也很好吃，如果说是住在悉尼然后住在伊松附近的小伙伴可以来试试他们家，他们家好像是新开没有多久，但是东西很好喝。我现在在等龚同学烫头发，然后这个是他们家我最喜欢喝的，应该是叫
抹茶拿铁还是什么吧，它下面是抹茶汁，然后中间是牛奶，然后上面是咖啡，就特别好喝。它是没有加糖的，但是它那个抹茶汁里面是有点甜甜的，然后如果说把咖啡跟抹茶汁 mix 在一起的话，就稍微有一点点甜味，然后有一点苦味，我很喜欢喝。看它在烫头发，我们是在韩国店做的，好奇怪，它这个上面有这个定型的，好像是泡沫吗还是什么，跟我们在国内做的不太一样。哎，今天中午有鸡汤喝，看我们昨天晚上炖的鸡汤。这是我的玉米，今天的主食。哇，鸡汤好喝哎！用砂锅炖的，看它这个鸡肉已经全部炖的都就完全烂掉了，入口即化。我今天去上课，今天又是晚上的课。然后我不是跟你们讲我今天还是用的 EcoSmart 的 CC 霜吗，但是换了一个滋润一点的隔离，但是没有用，还是很干，就是干的我法令纹这边都有肌腺了，所以干皮的妹子还是不要选了，真的有一点点干。当然啦，相对应的控油能力也很强。放学回家啦，我跟你们说，我今天不是买了这个面包吗，哇，超级好吃的，你们看它的样子是不是有点像那个85°C 的那个枫糖方块，对吧？但是它是咸的，它是葱香味的，然后它这个侧面呢有蛮多种有点像奶油 cheese 一样的东西，你吃一口有那种超满足的感觉。嗯，它有枫糖方块那种脆脆焦焦的口感，但是呢又有奶油起司就是覆盖在上面，然后再加上一些这种葱香味，超好吃。 Hello 大家早，现在我们要去 Hunter Valley 玩，就是叫猎人谷，那边的话其实就比较多酒庄啊什么的，可能去逛一逛，因为今天我们俩都休息，然后就和几个朋友一起出去玩一玩。现在这个头发好舒服啊，今天这个底妆是不是还不错，感觉比前两天好很多，有没有？我今天用回了我的真爱 Double Wear， 就是每次用 Double Wear， 然后出来底妆就感觉、the best。我们在去 Hunter Valley 的路上，然后经过一个海滩 beach 过来玩一玩。好久没有出来玩了，这海滩看着好舒服啊，这边的海滩而且没有什么人，就看上去特别干净。我刚吃饭把汁儿溅到了衣服上，擦不干净了。哎，有没有跟我一样每次吃饭都会把东西烫溅到衣服上的？我们现在已经到 Hunter Valley 啦，这边好多酒庄，这酒庄好漂亮啊。这一家酒庄里面竟然有一个卖巧克力的店，然后好像全部都是他们自己做的，超多，一整间全部都是这种自制的巧克力。还有一些各种糖果，还有这种现做的，好漂亮啊。所以来了，还时间还是不对。
哇，给你们看这个超迷你的小店，我的天哪，哦 so shining so bling， 哇塞，这个简直是个梦幻小店，我的天哪， oh my god。 现在到了 Hunter Valley 这边的一个公园里面逛一逛，现在天色已经比较晚了，刚我们在酒庄里面长久，我觉得这边的酒庄长久真的超好的，就是它有些是免费的，有些可能是收费，就是可能5块钱一个人，但是他们酒庄里面有的所有酒的品种你都可以尝一下，然后你再决定就是你比较喜欢哪个口味，然后可以买。哇，就是还是能尝到挺多不同口味，挺好的。然后我们刚刚去的那个是叫 Brickenwood， 他们家好像是还挺出名的，我们在那个 Information Center， 然后他们给我们推荐的。